经出社会工作赚钱一阵子了，你一定会有自己的收入了吧？那你会把这些钱花在哪里呢？其实最理想的方式是至少把收入的18%存起来投资啊。为什么呢？如果你没有走上投资的话，很有可能到最后你的退休金其实是不够的，那你岂不是要工作一辈子了吗？所以你有做到投资了吗？好啦，我知道啊，很多人不要投资的原因也不是因为他们不要投资，是他们不知道要投资在哪里。那今天心力呢就会盘点所有的金融工具，来告诉大家各个金融工具的好处以及坏处，以及也让大家可以找出适合自己的金融工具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心力，一个坚信透过投资理财可以创造理想生活的95后。这支频道呢，主要是和大家分享投资理财、个人成长的课题。如果你对这类影片有兴趣的话，就记得订阅哦。很多人对金融市场都一窍不通，认为金融市场离自己很遥远，觉得这些金融工具太复杂了，觉得投资风险很大，所以就迟迟不敢投资，觉得不是自己应该做的事情。但是今天我就想要套用一个《富爸爸穷爸爸》书中的一句话，叫做最大风险的投资就是没有投资自己的头脑。其实知识就是力量，为了建立财富，为了达到自己的财务目标，为了创造自己的理想生活，为了提早退休，我们其实还是必须要花一些时间精力去了解不同的投资方法，以及到最后找出自己最适合自己可承受的风险程度的金融工具来投资，做到钱生钱，达到自己的财务目标。所以现在我们就开始盘点各个不同的金融工具吧。那基本上我喜欢把投资工具分为2种，那第一种就叫做生产性资产，以及第二种叫做非生产性资产。生产性资产呢，就有包括像项目啊、公司等等的会创造盈利、创造价值的，我们就叫做生产性资产。那非生产性资产呢，就好像黄金啊、大宗商品啊、外汇啊，或者是一些衍生品，像是期货、期权等等这些没有创造价值的这些资产呢，我们就叫做非生产性资产。那我们要怎么从这些资产上赚钱呢？基本上投资交易非生产性资产的话，我们只能赚价差。什么意思呢？打个比方，如果你$1700买入黄金，然后在$1900卖出黄金的话，你基本上就赚了$200的差价。这就是我们透过投资交易非生产性资产可以赚到的钱。那如果是投资生产性资产的话，我们就有不同的赚钱方式。那第一种叫做利息收入，也就是说，如果你把钱借给对方，对方就会给你一些利息收入。打个比方，就好像定期存款啊、债券啊这些等等的都是利息收入。那如果你是投资在一些会有派股息的公司、股票或者是基金的话，你就有第二种赚钱的方式。除了可以赚差价，你还可以赚取股息的收入，你可以定期收到这些股息收入，这也是为什么大多人都会想要投资股票以及基金。接下来我将和大家一一的分享不同的金融工具，它的好处、坏处以及到底适不适合你自己。那第一个就是银行定期存款 Fixed Deposit， 想必大家应该都知道，定期存款算是一个最简单的投资理财工具了吧？基本上就是你只要放钱在定期存款里面，它就会给你一些利息的收入。有时候银行会有一些促销，会比平时的利息还要高的那种促销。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只靠定期存款来投资赚钱的话呢，那就意味着你要时时刻刻的关注不同银行的促销，让你自己的金钱可以得到更多的利息收入。但是我相信大家也知道，因为最近的 COVID-19 事件，这个疫情事件呢，全球的经济已经走软了，各国的利率一直都在调低的状态，就好像我们马来西亚的利率也从2020年的年头2.75%降低至现在的1.75%，意味着银行定存的利息也一直在受影响，一直在调低。基本上目前的定存率已经低于2%了，可能连高过通货膨胀率都是一个问题。所以投资定期存款的好处就是风险低，根本无需任何的知识，只需要花一点时间去比较银行的定存率以及它的期限就可以了。那坏处是什么呢？大约2%的利息真的太少了，除非你的资本真的很大，不然这方法还算是挺慢的，而且也未必能高过通货膨胀率。到最后你存入的钱可能真的是越来越贬值罢了。那这非常适合不喜欢动脑投资的人，又想要最安全、风险最低的方法的人。那第二个，信托基金 Unit Trust。信托基金顾名思义就是一家公司，像是银行啊、金融机构，就会向大家投资者招募一些资本，
然后用这些资金呢，交由一个很专业的基金经理呢来进行投资，来进行这个分配资产的这个部分。基金经理 Fund Manager 会分析不同的投资工具，而做出不同风险程度的 portfolio 或者叫投资组合。例如信托基金从低至高风险的排序，就是从货币市场基金、债券基金、混合基金以及股票基金。虽然说基金回酬比一般定存还要高，而风险也比投资个股还要低，且又可以根据不同的风险偏好程度去购买自己想要的基金。但是要选择好的基金却不是这么的容易的，选择好的基金管理人，选择好的基金中介是一门学问。很多基金中介缺乏知识，再加上有一些销售的压力而随意推销。而且据研究，少数的基金的表现呢是赢过大盘的，所以在选择基金这方面需要下一些功夫。建议找一个可以信任以及专业的基金中介来询问。每个基金都有自己的 prospectus 来说明自己的投资策略，所以建议投资者在进行投资之前一定要先略读一遍，至少知道自己在投资什么。好处就是回酬会比定存还要高，风险会比个股还要低，而且是由专业人士去管理的。那坏处就是拥有管理费。可能在你还没有投入资金的时候，其实你已经亏了一些钱，而且要找表现好的基金以及专业的基金中介也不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投资信托基金非常适合一些没有专业知识的人，或者是没有时间关注股市、没有兴趣学习相关知识的人。那第三个，交易所开放式基金 ETF。交易所开放式基金又称交易所指数基金，它虽然是基金，但是它和信托基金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是开放给各位在交易所自由的买卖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在你的投资账户上自由买卖 ETF。 那为什么连巴菲特都这么推崇这个 ETF 呢？那是因为 ETF 其实是追踪大盘、追踪指数的基金。打个比方， KLCI 就是30所马来西亚表现最好的上市公司，而 S&P 500就是美国500强大公司。所以如果你购买 S&P 500的ETF 指数基金的话呢，就相等于你买下了整个美国市场。只要美国股市的市场表现好的话，你的 ETF 指数基金也会表现得好。不需要太多的研究分析，也可以从股市中获利，算是一种懒人的投资方式。ETF 非常适合长期投资者。以历史数据来看，其实 ETF 每年的平均都有8%的回酬率，许多人也靠 ETF 投资复利，提早退休。而且与信托基金相比， ETF 的管理费会低得很多。我曾经就有做过一个直播，是关于投资 ETF 的3种方法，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看哦。好处就是管理费低，可以在股市交易所自由买卖，是一个被动式的投资方式，不需要太在意短期的波动，而且也不需要有太深入的一些投资知识。那坏处就是短期内还是可能有一些波动的，很多人不能承受这些短期的波动，并随意卖出，且就得不到了它的长期回酬。适合那些不喜欢研究个股，但是希望自己可以从股市的成长中获利的一些人，也适合一些风险程度比较中等的人。第4个 REITs 房地产信托基金。 REITs 是房地产和股票的结合金融工具。打个比方，像是如果你投资三威地产，你就等于买下了三威所有的地产，以及你就是它的投资者。只要他收到租金的时候，你也会收到租金。与普通房地产不一样的是，这是可以在交易所自由交易的，而且你也不需要太大笔的资金，也不需要自己管理房地产去找租客。那马来西亚 REITs 的价钱波动不大，但是股息收入却相当的吸引人。REITs 公司至少要把可派发盈利的98%分发回给我们的投资者。所以这就算是一个非常好赚取被动收入的一个方式。好处就是它是一个相当稳定的被动收入的管道。与自己投资房地产相比，你不需要去烦恼找租客的问题、管理租客的问题，而是交给专业人士去管理的。而且流动性也比平时的房地产还要高。坏处就是 REITs 的类型五花八门，要花一点时间去研究，才能把这些回酬最大化。适合那些喜欢被动收入或者是喜欢研究地产公司的人。也适合一些低至中等风险偏好的人。第5，股票。我相信大家对股票都不陌生吧？一间公司要上市向筹募者筹募资金，就会将股票发放给这些投资者，当成一个凭证。投资者持有这家公司的股票，就好像等于他有这个公司的持有权，也称作股东。股票可以在股市自由买卖，价格是由市场而定的。投资股票的方法有非常多，可以依据不同的风险程度做出选择。如果承担风险的能力较高的话，就可以去买一些成长股，因为属于成长的阶段，所以风险
险相对会比较高，当然回酬也会比较高。如果承担风险能力比较低的话，就可能可以去买一些蓝筹股。蓝筹股是已经达到稳定阶段的股票，价格波动虽然不大，但是大多的蓝筹股公司有派发股息，也是赚取被动收入的好方法之一。好处就是，如果做足功课的话，它的回酬是相当可观的。坏处就是股市的波动非常的大，必须要学会管理情绪，风险较高，没有做足功课，一味的跟风投资的人很容易亏钱。投资股票适合愿意花时间去了解公司背景、财务报告、市场状况的人，情绪与风险管理也要比较强的一些人。第六，外汇、大宗商品、黄金、期货、期权。说好了所有的生产性资产，现在我们来说一说非生产性资产吧。像我开头就有跟大家说，非生产性资产赚钱的方法就是靠价差。这些投资工具其实是设计给一些专业的投资交易者，或者是给一些公司做对冲的一些方式。例如期货可以起到对冲风险的作用，是大型机构管理风险的工具之一。投资交易这些产品其实就是为了要赚价差，其实属于投机的行为，需要有一定的交易知识以及策略才能够长期稳定的赚钱。而且这些工具呢，会比较适合短期的交易，不适合长期的投资。如果掌握自己的一套交易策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赚钱技能。我曾经就有邀请过一个透过外汇交易达到经济独立的交易者来和大家分享他的心得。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看一下哦。好处就是，如果你掌握好这个交易的技能的话，它的回酬是相当的吸引人。坏处就是需要花一些时间去看盘分析，也很常有黑平台喜欢利用这类的工具来吸引人做这个投资骗局，所以必须要足够的了解才可以开始哦。而且短期波动比较大，必须要管理好自己的情绪，没做足功课的人真的很容易烧到手。这方面的工具呢，就比较适合偏好图表分析、喜欢短线交易以及对技术分析比较有兴趣的人。这样看这支影片的你，已经了解到什么叫做生产性资产以及非生产性资产，了解到各个的好处坏处，而且从这里也大概知道自己比较适合哪类的资产、哪类的工具。还是那句老话，要装满口袋，就必须要装满脑袋。到最后，无论你选择哪一个金融工具去投资交易，都一定要先学习好才进场，都免不了必须要花一些时间精力去学习的过程。如果你跳过了这个步骤，就很难一步步的去让自己的财富增长。善用这些金融工具吧，它可以帮助我们透过复利的增长，让我们快速的达到自己要的财务目标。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影片有帮助到你的话，就记得帮我按赞以及分享给你的朋友哦。今天我想问大家的问题是，你有开始在投资交易哪一个工具呢？那你为什么选择这个投资工具？你可以留言跟我分享哦。如果还没订阅的朋友，只要你对生活理财、投资交易有兴趣的话，就记得订阅这个频道，以及记得打开旁边的小铃铛，然后再打开旁边的所有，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任何一个影片啦。大家也要记得去 follow 我的 IG， 那你可以获得更多的免费资讯，以及可以跟我一起互动哦。我们交个朋友吧。如果想知道更多关于金融理财的相关知识，都可以去看看这些影片哦。我是心力，一个坚信透过投资理财可以创造理想生活的95后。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